村，我们来到哪里呢？我们来到妖怪村。你要跟我们那个山道，居然是有些是山道。然后，哇，你看他们来了。来靠近我。Thank you.
你两只手啊，我帮你撑住，两只手伸伸，你要对着他看着他。哇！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哦。然后刚好碰到你，碰到你。踩到了。
定好自己的脚，然后手再往下。嘿嘿嘿，好了，回家了。